只需要往你的雨刮胶条刀面上涂上这款雨刮涂层，就能让你的雨刮从这样变成这样。就是起到润滑防异响，原因是我们雨刮胶条经过长时间的摩擦，胶条刀面上少了涂层，就会导致雨刮片弹跳以及异响，刮不干净。只要雨刮胶条没有出现老化断裂，都可以用这款雨刮涂层。操作简单，涂抹雨刮胶条刀面上，等涂层依附在雨刮胶条刀面上晾干就可以了。同款雨刮涂层就在视频左下角，快给你爱车也安排上。当你的雨刮器也出现这种异响时，我们可以拿出这个雨刮涂层，涂抹雨刮胶条表面，等它晾干就可以了。原因是雨刮胶条出厂时，刀面上都带有一层涂层，经过长时间的摩擦，没有这个涂层就会导致雨刮片异响。只要雨刮胶条没有出现老化断裂，都可以用上这个雨刮涂层，防异响、防刮跳，一瓶可以用好几次。同款雨刮涂层左下角，给你爱车也安排上。不小心发现你的雨刮器也有这种嘎吱嘎吱异响，你又一个不小心发现雨刮胶条出厂刀面上都带有一层涂层，经过长时间的摩擦没有这个涂层，所以才导致雨刮片嘎吱嘎吱异响。你再一个不小心拿出这个雨刮涂层，给它涂抹雨刮胶条表面，再等几分钟晾干之后，你仔细一看，原来你买的这款是雨刮专用涂层，作用就是减少摩擦，起到润滑。只要雨刮胶条没有出现老化断裂，都可以用。同款雨刮专用涂层就在视频左下角。只需要往你的雨刮胶条刀面上涂上这款雨刮专用涂层，就能让你的雨刮从这样变成这样。作用就是起到润滑防异响，原因是我们雨刮胶条经过长时间的摩擦，胶条刀面上少了涂层，就会导致雨刮片弹跳以及异响，刮不干净。只要雨刮胶条没有出现老化断裂，都可以用这款雨刮专用涂层。操作简单，涂抹雨刮胶条刀面上，等涂层依附在雨刮胶条刀面上晾干就可以了。同款雨刮涂层就在视频左下角，给你爱车也安排上。就这么简单，往雨刮上一涂，就能够让你的雨刮从这样变成这样。作用就是起到润滑防异响，造成我们雨刮胶条异响罪魁祸首就是雨刮胶条出厂时刀面上都自带涂层，经过长时间的摩擦，雨刮胶条刀面上少了涂层，所以就会导致雨刮异响跳刮以及刮不干净。只要雨刮没有出现老化断裂都可以用，操作也简单，拿出这款雨刮涂层，均匀涂抹雨刮胶条刀面上，等涂层附着胶条刀面上即可，能够起到防异响、防跳刮，起到润滑的作用，减少胶条干磨，降低胶条与挡风玻璃的摩擦，防异响、防跳刮、刮不干净的问题。视频同款雨刮涂层就在左下角，真心推荐。当你发现你的雨刮器有异响或刮不干净的时候，不要着急买雨刮器，你只需要拿出这个雨刮涂层，涂抹雨刮胶条表面，等它晾干就可以了。作用就是减少摩擦，起到润滑、防跳刮、防异响。为什么要使用雨刮涂层？原厂雨刮和高端雨刮都带有石墨涂层，目的是为了减少摩擦系数，从而达到润滑静音功效。但涂层使用一段时间就会磨完，在这种情况下，要么更换雨刮，要么重新上涂层。换雨刮要大几十元甚至100多，使用我们涂层一次只要10几元，非常的经济。雨刮涂层前是这样子的，你们来听听，雨刮涂层后是这样子的。其实造成我们雨刮胶条异响罪魁祸首是雨刮胶条刀面上的涂层，经过长时间的摩擦，雨刮胶条刀面上的涂层减少了，所以就会导致雨刮异响、跳刮以及刮不干净。今天我就把这款雨刮专用涂层使用方法分享给大家，顺时针拧出雨刮涂层，再轻轻的均匀涂抹雨刮胶条刀面上，等涂层附着胶条刀面上干了之后即可。作用就是能够防异响、防跳刮，起到润滑，减少胶条干磨、硬膜带来的磨损，降低胶条与挡风玻璃的摩擦阻力。同款雨刮涂层就在左下角，给你爱车也备上。雨刮胶条出厂时，刀面上都带有一层涂层，起到润滑的作用。经过长时间的摩擦，没有这个涂层，就会导致雨刮片弹跳以及异响。遇到这种情况，先不要着急换新的雨刮器。雨刮胶条只要没有出现老化断裂，我们可以拿出这个雨刮涂层，涂抹雨刮胶条表面，等它晾干就可以了。作用就是减少摩擦，起到润滑、防异响。同款雨刮涂层左下角，给你爱车也安排上。哥们，给我擦屁血，我要烟牌。